哦，你们来了吗，我的朋友？给你们讲一个事儿啊，你们在晚上睡觉的时候玩的时候，我偷偷的在这个地方打飞机呢。然后你要相信的话，我一会儿录下来给你看，一秒都不删。我把不重要的地方加速过去，重要的地方我剪一个速让你看仔细一点，然后还不止打一次，信不信？够不够哥们儿？人走差不多了吧？人走完了，我给你们讲一下，我真正的要打飞机了。来，兄弟们！